部队仪仗队现在进场。现在纪律部队仪仗队进场。依次序系入境事务处，按顺序是入境事务处、香港海关、香港海关、香港消防处、香港消防处、香港惩教处、香港惩教署、香港警务处、香港警务处。跟住落嚟系九个青少年制服团体，接下来是九个青少年制服团体，按次序系入境事务处青少年领袖团，按顺序是入境事务处青少年领袖团、海关青年领袖团、海关青年领袖团、消防及救护青年团、消防及救护青年团、更新先锋领袖、更新先锋领袖、少年警讯、少年警讯、香港青少年军总会、香港青少年军总会、民众安全服务队少年团、民众安全服务队少年团、医疗辅助队少年团、医疗辅助队少年团、香港航空青年团、香港航空青年团。国旗敬礼。Thank you.